长小乐咖啡豆烘焙机 X10便携款。我们一起感受一下 DIY 组装的乐趣吧。组装后架在瓦斯炉上，接入电源，打开开关，调整转速，热锅开始，准备200克生豆，倒豆入锅，取样勺查看颜色，根据个人口味调节火力。倒豆出锅。